在那天，我们说好了再见。那是一个炙热的仲夏夜，弹着吉他，哼着小调，围坐在大海边，海风中，泪水中泛着星光。月亮下面，我们结下了誓言，一朝离别，何时才能再相见？别说珍重，别说想念，别说再见，没有你的每天，我辗转难眠。闭上眼再回首，几经风雨春秋，昨日的繁华与心酸早已沉默，大步走，梦回首，还有多少个秋。在沈阳师范大学度过了四个春夏秋冬，有丰富的校园活动，也有室友间的欢声笑语。大多数同学可能忙于课业的学习，和喜欢的人漫步泛音湖畔，亦或是留恋于东区商服的小店，而我更多的是用舞蹈在校园的各个地方留下最美的回忆。时间转瞬即逝，四年的相拥相伴，因为2020年的疫情，我们不得不提早说再见了。仅以我在校内录制过的12支舞蹈作为最美的留恋，献给我最爱的母校沈阳师范大学。